第1471章，仙术挑衅，一株仙药，举世难见的长生术。石昊在远处看着，想流口水，但是他没有，而今是骷髅骨架状态。直到这一刻，他才一怔，没有肉身，居然也能闻到芬芳，觉得沁人心脾。看来这仙药果然了不起。很明显，这是作用在灵魂上的，让他的元神都有感。这种香可入神魂，难怪可以长生，可令人成仙。这种药能让元神蜕变，不光是肉身上的涅槃，可令修士进行全面的进化。石昊明悟，一般的药能口服，而此药多半用元神去吞食都一样可行。仙树应该生长在藏域深处，栽种在无上藏王的家门口，根植大坟畔，怎么突然逃出来了？这的确让人沉思。我知道了，藏区深处多半有战争，这个世界要大乱了。女藏士突然变色，有那很严重吗？石昊问道。那是自然。女藏士的脸色十分难看，银白的俏脸上写满了忧色还有惧意。因为依照他所言，藏士一般都在休眠中，万古岁月对他们来说只是一个数字，代表不了什么。很多藏士一生都没有走出过大坟，一直在沉睡积淀力量，因为藏于地下，那就是修行。藏于中平时极其宁静，没有声息，宛若死地，正如外界所看到的那般无比荒芜，宛若世界的尽头，毫无动静。可见幽静与沉寂是他们的常态，而一旦发生战争，那简直不可想象。藏域的宁静将被打破，究竟会有多少古坟裂开，会有多少藏士被波及，无法统计。就是他们自己都不知道藏氏族有多少人马，因为根本统计不过来。石昊听得目瞪口呆，藏氏有多少高手他们自己都不知。同时他也明白，这一族绝对的恐怖注定会带有无上高手，强大到让鱼陀安澜都忌惮，不然的话早挖进藏域了。古藏区这么神秘，自己人都不明白底细。曾有绝世藏士欲统一某一片藏土，结果在他的大墓下居然出现裂痕，显现出一片黑色的地下深渊。女藏士随便举了一个例子，结果那深渊开启后露出数座古坟，其中一座爬出一位古藏士，直接将那激进无敌要统一那片藏土的强者一把抓进地下古坟。石昊听得目瞪口呆，古藏区还真是让人难以理解，就是我们自己也不知道地下有多少秘密，藏地有几层，存在几个纪元，无法确定。女藏士说道。石昊一怔，但现在不是感慨的时候，他要捉仙药，能够了解到这么多就不错了，更多的是女藏士不愿泄露。能抓住吗？石昊问女藏士，要跟他联手将那株长生树压制收为己有。难度太大，这种仙药遇土就可失去踪影，见风就能遁，出没虚空间诸般禁制都无效，难以捕捉到。女藏士摇头。石昊跟他谋划，想要逐步接近，而后突然出手。当然宝具法阵等还是准备了一些，哪怕他能突破禁制，但也要试上一试，万一可以有效阻击呢？仙药警觉性太高，有一种与生俱来的灵性，真正要出手前他会有所觉察的。女藏士说道。他给了石昊一些建议，比如疲劳法，那就是一直追下去，锲而不舍，直到仙药精疲力竭为止。因为他不认为石昊现在能成功，哪怕距离不是很远了。我就不信邪，这么近的距离内我连这片天地都能禁锢，还抓不到他。石昊不服。各种准备工作都做好了，悄然临近，他觉得有很大的把握了。仙药一向通灵，他不会扎根在平凡的地方，这道台层是无上藏士做官的地方，不容小觑。少女提醒。石昊心中一凛，那道台看着破烂，裂痕密布，都要倒塌了，但是的确有莫名道运在流淌。不管了，也能错过机会，请你助我准备出手。石昊低语。他们以神念传音，自然不会惊动那株长生树。下一刻石昊出手了，化成一道流光向前冲去，大手张开抓向道台，速度快到了极境。果然这株仙树警觉性太高，在石昊动的刹那就有了反应，没入道台，想要冲进地层深处，就此遁走。哪里走？石昊大喝。在其周围各种宝具飞舞，全都冲了过去，还有阵纹都密布，封锁天地。除此之外，他撑开光幕禁锢这片天地，强大如他，所困方圆数十上百里实在太容易了，插翅难逃。这虚空不能穿透，这大地不能撼动，一切都被封锁住了。石昊嘴角露出一缕笑，天地都被封住了，他还如何逃？然而很快他的笑容就凝固了，那道台虽然残破，但是却散发出一股莫名的气息，将其祭出的宝具全部震开，并且有一股可怕的力量更是在蔓延，让他的手掌剧痛，要撕裂了。一刹那，石昊的右手虎口淌血，滴滴答答，那里裂开了，道台上强大气息铺天盖地，像是有一尊蛰伏的巨凶复苏，要吞噬他。快退！女藏士惊呼，拉着他向后飞去。
同时，女藏士面色发白，神情带着惧意，真的十分害怕，对那祭台有一股来自灵魂的战栗感觉。就是石昊，这一刻也发毛，觉得自身仿佛被一头史前巨兽盯上了，冷冽的目光瞄向他，十分无情。在那道台的残破石壁上，竟有一张模糊的面孔浮现，看不真切，但是的确让人感觉到了他的冷漠。无上存在盘坐过的道台，不容破坏。女藏士低语，十分不安，带着惶恐之色，古道台居然通灵，出现这种异象，任何一位藏士来此都要心惊肉跳。石昊一叹，这道台果然被低估了，有古怪，仙药当真是不好抓。他们退出去很远，那道台上的面孔才消失。石昊眼睁睁地看着那株仙药没入到台下的泥土中，穿破禁制，逃之夭夭。阵纹等封锁对他果然无用。哪里走？石昊追逐。他绕过道台，向着长生树逃走的方向追去。道台上各种神液等都已经干涸了，这是仙药从地下引上来的，随之他的离开，那些灵萃自然散尽，多半捉不到了。女藏士说道，因为一旦长生药脱困，几乎就没有什么希望了。然而出乎意料，地平线上霞光闪耀，那株仙树竟破土而出，再次露出，并且他还很大胆，根须等拔地而起，全部浮现在那里撒腿跑。没错，他的主根露出地面，就像人类的两条大长腿似的，不断摆动，嗖嗖跑得贼快。是不是所有神药仙术都这个德行？女藏士也一阵无语，因为早先天神术就是如此，结果这株药更是大胆，明知道后方的人想捉他逃走后还敢再露头。石昊额头冒黑线，这株仙药绝对是在挑衅，因为他还在回首呢，转过来面对他们，不时停顿，甚至新生出的嫩枝还垂落下来，拍了拍自己的屁股。那屁股自然是断掉的木桩，主干被人伐走了。马德，赤裸裸的挑衅啊。石昊磨牙，被一种树鄙视了。哪里走？女藏士也气坏了，这株树太怪，居然这么鄙夷他们。嗯，突然两人都觉察到不对劲，因为这树绝对故意的引他们向一个特定的方向走，这是要做什么？这混蛋难道还想灭掉我们，要将我们带入险地中？石昊狐疑。女藏士放缓速度，他蹙眉，因为一般来说仙药胆子很小，不敢停留。果然那株树又停下了，在那里摇摆，新生的枝条如同手指般向他们勾手，持续的挑逗。出离圣地了，女藏士说道，再向前数里地就要离开这片古藏地，我倒要看一看他想带我们去哪。石昊不信邪，要追逐下去。第1472章发难。数里之遥对他们来说不过咫尺距离，抬腿就冲了过去，离开这片藏地。突然女藏士一个踉跄，险些跌倒，她摇摇欲坠，一下子就停了下来，无法前进了。你怎么了？石昊惊异，这片区域有问题，对藏士影响很大，觉得体内阴气沸腾，无法再前进了。少女说道。此时她的真身又被黑雾覆盖了，离开那片圣地后，她的体外被死气环绕，被黑云遮掩，神圣与祥和都不见了。藏士是一个神秘的种族，尽管不喜欢阳光等，但也并不惧怕，适时什么环境都可接近，而她居然在这里受到了影响，这是怎么回事啊？两人都露出惊容。难怪那株仙药引我们来这里，看来他知道如何对付藏士，前方肯定对你有害，你不要进去了。石昊说道。那株长生树很贼，想要针对两人。石昊不受影响，因为他不是藏士，而今只是骨架状态。我想起了，这个地方对藏士来说是禁区，毗邻我们的圣地。女藏士开口。因为这片圣地荒废了，再无藏士来此，都几乎忘记了那个传说。圣土伴着恶土，所谓的恶土就紧邻这里。还有这种说法？石昊惊奇。藏士沉眠对于栖居地的讲究颇多，只有个别恶土能限制我等，这里应该是其一。当然对于强大的黄金藏士来说，恶土的影响也微乎其微。女藏士说道。你等在这里，我进去。石昊让他退回，被一株药引到这里，还想牵着他们鼻子走，石昊脸色不是多好看。他准备独自进去，亲手抓住仙药。你小心一点，恶土对我们藏士来说是不祥之地，不知道会不会对你们有影响。女藏士告诫。应该没问题，不然的话我早就有反应了，而且这是一次机会，我佯装受了影响，踉跄进去，也许可以麻痹那株药，将它捉住。石昊嘿嘿笑道。女藏士不多说，退了回去，向着那座古老的道台而去，想要看一看是否有大机缘。这片区域很果然有古怪，里面有植被，但不葱郁，没有一只动物，甚至连一只蚁虫都见不到，寂静无声，风吹过尽显凄冷与荒芜。石昊踉踉跄跄几次，险些摔倒，但依旧在前行，闯入这片古地中。
那诛仙药数次现身，走走停停，再引诱他，想让他更深入。等我捉到你，根茎留下，嫩枝非要炼生一炉仙丹不可。十号孤农，这仙药胆子也太大了，不断挑衅。咦？突然，十号吃了一惊，前方地上有痕迹，黑色斑点密布，形成诡异的纹络。这些斑点分布在地上，十分广袤，走到近前时看不出什么，但是十号觉得这应该是规则的图形。他腾跃而起，来到高空上，向下望去，身子顿时一震。那些纹络连接在一起，居然是黑色的骷髅头骨，很狰狞，也很诡异。这是地上黑色土质形成的。他快速降落下来，又佯装几个踉跄，因为他不知道那仙药是否还在附近。十号回忆，这黑色的骷髅头骨跟在地关中所见到的那张兽皮图上的标记一模一样，当时以为是警示，现在看来是真实存在的图案。这才是那片古地，神药山脉、天兽森林、古藏区三方围拢起来的地方，便是那处造化地，也是十号此次的目标。早先他还以为在女藏士引领他去的圣地中呢，不曾想在这里。恶土在这里，他有点发毛了，究竟是什么地方，藏有什么？异域的生灵应该知道一些，早先就是他们在寻找，想要来这里，而九天上的禁区也应该洞悉了什么，也想来寻找。这个地方应该极度恐怖，贸然闯入，九死一生。十号自语。到目前为止，他虽然进来了，但并未有危险的事情发生。还有那株长生树也进来了，要将他们引进最深处，那株药难道知道这里的秘密？当前行一段距离后，十号没有再继续前进了，他担心发生什么不好的事，而且他刚才闯进来是为了仙药。他步履踉跄，越发显得虚弱，完全是模仿女藏士的状态，最后更是找个地方倒了下去，一动不动。这样引仙药过来有用吗？十号不知道，他甚至觉得这样做太傻了，那猪药应该很滑溜才对。他完全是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态度，短时间内那猪药一定很谨慎，不好捕捉。十号很有耐心，忍了几个时辰都没有动一下，并且收敛了自身所有的气机，一动不定。可耻的仙药，这么沉得住气。十号心中诅咒，那猪药自始至终都没有再露头，仿佛消失了。十号有点无语，那猪药是不是在看他笑话？如果真是这样，太可恨了。忽然他听到了脚步声从远方而来，这让十号大吃一惊，这里面有生物。早先很寂静，连一只蚂蚁都看不到，怎么现在突然有了浓烈的血气波动，生命力极其旺盛。有危险吗？十号想起身，但又忍住了。不久后，他嘴角露出一缕冷笑，因为知道是谁到了。当那几只生物穿行过黑色骷髅头骨区域后，一切都可清晰感知了。早先有那黑色头骨印记阻隔，居然不能探知是谁。金色生物雄壮无比，如同三座山岳，带给人以极其恐怖的压迫感。这是三只狮子，如同黄金铸成，体型庞大，威猛的骇人，挤压的虚空都在扭曲，它们的体外有场域护体。不过这三只狮子到了这里后也很谨慎，体型都缩小了，化成丈许长，怕形体太大而容易暴露自身。五尾狮子一族的高手有三头居然闯到了这里，让十号相当的吃惊。地族那位年轻大人先一步进来，千万不要先一步，得走机缘。一头金色的狮子低语，声音沉闷，他们忧心忡忡。他身上有至宝，这一次花下了大本钱，故此才能一路畅通无阻，第一个进来。说起来我们能到这里也是沾了他的光。另一头黄金狮子说道，都以为他是来沙荒的，只有我们少数人知道他是冲着这里的东西而来。三只金色的狮子低声交流，眼中神芒如虹，而躯体也很璀璨，如同黄金火焰在跳动。十号心头一动，异域地族的年轻大人竟是为此的造化而来，这让他心头一沉，莫要被对方捷足先登才好。你们说他能得到吗？我看玄，这么多年过去，来了那么多高手都失败了，留下很多尸骨，我就不信他会那么逆天。说起来我们得小心了，再前行的话可能会有性命之忧，这地方太可怕。十号在暗中听得清楚，他心中不宁静，到底有什么东西。而此时三只黄金狮子到了近前，没有注意到不远处那一具白骨架是一个活着的生灵，因为十号收敛了所有的气机，如同一具枯骨般难以被察觉。慌，莫名其妙闯入神药山脉，多半也是冲着这里来的。这一次少数明白人是冲这里来的，其他人不知晓，以为在沙荒，其实地族的人还有孤族那位目标都是这里。当听到这里后，十号心中腾起一股杀意，居然都是冲着这里，若是遇到正好解决掉。不知道荒是否进了这里，他很可怕，该不会真的是一个黄金藏士吧。他们想到十号跟一位藏士走在一起的事情，都神色难看。不可能，他是九天十地的生灵，确信无疑，地官有人给予了足够的证据。
一头金色的狮子说道。他表现的出战力实在强大，最好能够击杀掉，免得将来是祸患，找我族清算。另一头黄金狮子寒声道。十号心中杀意更浓了，他知道几头黄金狮子的顾虑。因为无畏狮子一脉出自九天十地，原本不是异域的生灵，结果在上一纪元大战前叛逃了过去。这影响极坏，带动了一些强族跟着叛逃。并且在真正大决战来临时，他们十分凶狂，帮助异域攻占九天十地，杀了无数的生灵，满手血腥。怕什么？一个荒而已，终究还没有成长起来，早晚会被击杀掉。一头黄金狮子冷笑道。不错，没有什么可担心的，况且我们也没有必要怕他。不说祖辈，就单这一世，我族还出了一个反祖者呢，应该可以力敌他。另一头黄金狮子点头。十号头骨中的神火微微亮起，他不想等下去了，要出手，在这里击杀三只黄金狮子。其中一只离他太近了，背对着他。轰！十号跃起，瞬息而至，一掌落下，如天刀横空，划出一道雪亮的刀芒。谁？三只黄金狮子都很警觉，第一时间感觉到异常，疯狂催动大神通进行拦截。但还是有点晚了，其中背对十号的那头狮子一声惨叫，虽然避过了要害，但是一条尾巴被斩掉，鲜血淋淋。且十号如光电一般到了近前，一拳轰落，对准他的脊背。你敢？另外两头狮子大吼。被攻击的那头黄金狮子脊背迸发神芒，动用一身神力疯狂反击。这是一头非常强大的金色狮子，早已拥有斩我境的修为，但结果还是很悲惨，因为没有办法快过十号的速度。噗！十号一拳击穿了他的躯体，黄金血飞溅。吃！下一刻，十号捏着了他的脖子，活捉这头狮子，急速后退了出去。将你们知道的都给我讲出来，不然我立刻毙掉他。十号寒声道，他想知道这片恶土中有什么。同时他对无畏狮子一脉没有好感，当该族畏虎作伥，重创了九天十地，实在是血腥满满的大凶之族。慌！住手！那两头狮子全都震惊，没有想到是他从其元神之光洞悉了他的身份。噗！十号没有多说，一掌落下，直接将手中这头金色狮子的一条腿斩掉，鲜血喷涌。再废话，我直接宰了他。十号冷声道。第1473章鱼陀惦记敖。被十号压制的金狮子低吼，声音中带着愤怒，还有一种屈辱以及不甘。他是无畏狮子的后代，当年他们的祖上能跟仙道僧王叫板，威名远播，该族一向强势，何曾沦为阶下囚这般屈辱过。再叫直接剥皮吃肉。十号威胁道，而且出手不留情，一巴掌拍下，这头黄金狮子的脊椎骨断掉了。他虽然强大，为神道高手，但是现在残破的肉身突突发抖，不受控制，因为遭受创伤太严重了。住手！我们说。另外两头狮子坚持不住了，怕自己的兄弟被击杀，他们呼吸急促，盯着十号，金色瞳孔中充满了仇恨，但是面对荒，他们却也很无奈，一时间无办法。十号不说话，等他们讲出。这里有一神秘器物，关乎甚大。鱼陀古祖当年挖掘古藏区，意外得到一幅古卷，虽然残破了，但是当中却记载着一个神秘地点，埋着古物。那两头黄金狮子迫不得已，眼神闪灭，在这里说出此地秘密。鱼陀惦记的东西，那影响太大了。十号心惊，要知道安澜鱼陀那可是跟仙王交过手，并且最终活下来的恐怖人物，被鱼陀觊觎，这究竟是什么？太笼统了，你们说的这些没有什么意义，我早就知道这里有大造化。十号心中虽然不平静，但声音却很冷漠。鱼陀古祖不可能讲出那是什么的。一头黄金狮子急忙道，但是所有人都知道那东西肯定了不得。目前在外界有几种传说，有人说这里有一卷经书，仙魔莫测，惊天地泣鬼神，承载着至高奥义，让鱼陀那等人物都异常动心。还有一种说法，这里有一件藏器，专门克制藏事。对于一直想探索古藏区的古祖来说，这毫无疑问是至宝。另一种说法是，这里有一种十分神秘的力量，可以取出，一旦得到将天下无敌。此外还有其他说法，如这里有一个生灵一直在被孕育中，其道体无双，古今未有，无与伦比。据闻若是有人可以将元神注入进去，取而代之，将拥有无敌法体。十号蹙眉，听他们将各种传闻都道出后，他默默思索。不管怎样说，这里的确有大造化。你们很不老实，有些话还没有说透吧。十号冷声道，一指点出，他手中俘虏发出痛吼声，身上多了一个血洞。停！一头金狮子喝道，此地深处有危险，贸然进入会化成枯骨。另一头金色狮子喊道，急忙讲出这些。
这么多年过去，于陀、安澜派人一次又一次赶来，结果都失败了。这片区域深处有莫名力量，能杀死入侵者。不朽无法跨过天渊，没有办法来这里。其他境界的修士来此，全都失败了。其中不止一位至尊惨死，喋血谷地，化成骸骨，再也没有能走出去。至尊进去都要死。十号皱眉，这地方太危险了，是否意味着他没有一点希望？是的，自古至今，来的至尊没有一个活着回去，都死在这里了。一只黄金狮子点头，很不情愿地告知，如果有选择，这件事他不会说。那你们还来？十号盯着他们，因为其他境界的修士虽然也失败了，但有活着回去的。另一头狮子说道，这怎么可能？十号不太相信，可是听他们细说后，他沉思了起来。好，突然在十号掌握中的那头狮子发出一声惊天动地的大吼，正是该族的镇教神通之一无畏狮子吼。他原本被压制了，结果莫名冲破封印，回头对着十号就是一口狮子吼。同一时间，另外两头狮子也是满身黄金长毛扬起，蓬松起来，发出更加震耳欲聋的吼声攻击十号。他们突然发难，想瞬息间袭杀掉荒。对于无畏狮子一族来说，成为俘虏那是耻辱，不会甘心，暗中想办法破除封印，要击杀大敌。十号身体一震，手指微麻，松开了，那头遭创的黄金狮子挣脱了出去，但是接着又大口喷血，肉身皲裂。因为最后的关头，十号震指击在他的身上，几乎敲断了他半数的骨头。怎么可能？他震惊了，荒怎么会这么的强大？动手，杀了他。好。另外两头狮子护住受伤的兄弟，身体发光，黄金烈焰腾腾，宝树冲起，轰杀十号。十号双手交叉，一只鲲鹏伴着一片闪电缠绕在一起，挡住了他们的神通进行化解。他脸色难看，这三头狮子比他想象的要强很多，险些让他吃一个大亏。你三只狮子大惊失色，他们突然袭击，那是必杀一击啊，结果荒连受伤都没有，这太变态了。既然你们想死，我成全你们。十号冷冷地说道。三只金色的狮子一个个烈焰腾腾，黄金光冲霄，全都激活血脉，动用了所能展现的最强大力量。祭古堡，三头狮子低语，暗中传音。他们知道凭借真正的实力不是荒的对手，唯有寄托于那两件古堡了。无论如何，他们都有些难以相信，斩我境的无畏狮子血脉居然不敌一个虚道境的人族。哐当一声颤音发出，其中一头黄金狮子人立而起，在他的一只大爪子中拖着一个钵盂，虽然古朴，但是内部却有混沌气息。这是一件十分强大的宝具，曾经的古僧法器可惜皲裂了。一头黄金狮子遗憾，这法器上密密麻麻有很多细微的裂痕，不然的话它可怕的邪乎能装下日月星斗。黄，你那命来吧。一头黄金狮子大吼，拖着的钵盂发光，冲向十号，不断放大，居然要将它收进去。嗯，十号惊异，这钵盂未免太强大了，他挣脱不了，居然要被收进去了。哈哈，果然有效。一头黄金狮子大喜，十号的躯体缩小，半截身子都入那钵盂了，埋进混沌中。可惜不是当年那位仙道僧王的钵盂，不然的话连仙都能震杀。一头黄金狮子叹息，慌，你也有今日，当年我的祖先连真仙都曾吞食过，你算什么，敢针对我族。负伤的那头黄金狮子大吼，终于吐了一口而起，他咆哮着，但这还不够，要看着荒被炼化成脓血。一群败类投靠异域，被人戳脊梁骨也好意思炫耀你们那可耻的祖先。十号冷笑道。此时他虽然被钵盂束缚，但并未慌乱。轰，旁边另一头黄金狮子也直立而起，在他的一只大爪子中抓着一只降魔杵，呈紫金色，金属光泽冷冽，跟钵盂一样，它上面也有很多裂痕，属于古僧的法宝。这两件法器被激活后神威滚滚，一下子让这里颤抖，天地裂开，景象骇人。你找死，那头黄金狮子大吼道，挥动降魔杵向着十号砸去。当，十号徒手抵住降魔杵，站在钵盂中对抗从天而降的紫金宝杵兵器。成王败寇，九天许多大族都在当年一役中被灭掉了，而我无畏狮子一脉却成为异域的王族，越发的壮大，这就是现实。你服也好，不服也罢，都没关系，我无畏狮子一脉如今活得很好，而当年的诸多世家都成为李历史烟尘，而有些世家的祖先更是被炼化成傀儡，我族就有几名这样的仆从。一头黄金狮子叫嚣，乱十号心智，说够了，送你们上路。十号猛然发光，一口剑胎冲起，直接刺透了钵盂，而后法力
轰然一声，那宝具炸开了。且就在这时，挥动拳头不断砸向半空中的降魔杵，让它上面的裂痕迅速扩大，最后咔嚓一声也再次炸开。啊，三头黄金狮子惨叫，因为那些碎片炸开后刺入他们的躯体，让他们鲜血淋淋，遭受重创。逃！这一刻，三只狮子亡魂皆冒，他们确信荒不可敌，比他们想象的还要厉害。晚了，石昊冷笑道。砰！早先成为俘虏的那头金色狮子第一个被抓住，扑的一声，其头颅被斩落，元神被劈开。接着，石昊对另外两头狮子大开杀戒。哪怕拥有无畏狮子的血脉，但面对毫无保留的荒，也依旧不够看。毕竟他们不是真正的返祖者。到最后，这个地方血光闪耀，剩下的两头狮子也先后毙命。半个时辰后，石昊毛骨悚然，因为他摸进了这片谷地深处，感觉到了巨大的危机，像是有恶难将要降临。轰！突然，恶土最深处发出沉闷的声响，并且有一股黑色气浪向外席卷而来。石昊通体冰凉，他转身就逃，因为有大难临头的感觉，谷地内有灾难发生吗？同时听到了一声长啸，震动谷地，有人在此。那是一个人形骨架从禁地深处跑出，疯狂逃遁。怎么会跟我一样是一具骷髅？石昊吃惊。好。接着石昊又听到一声狮吼从另一侧传来，他看到了第二头生物也在逃亡。那是一只狮子，同样没有血肉，只有一具金色的骨架，正在狂奔，要摆脱那黑色浪潮。这时石昊第一时间惊醒，这头狮子骨架强大的离谱，远胜刚才那三只狮子，难道是返祖者？很快他又看到了另一块区域，有一个可怕的生物也在急速逃遁，一手时光碎片飞舞，一手空间力量浩荡，撕开了天地。而这头生物也是骨架。孤族！石昊眯缝起眼睛，居然见到了无畏狮子的返祖者，还有异常强大敢跟先王厮杀的孤族。那个人形的骨架难道是地族那个所谓的年轻大人？石昊怀疑。这一次最强三大高手都在此，跟石昊一样都为骨架，全在亡命飞逃，想要摆脱身后的黑色能量浪涛。我化作骨架不是唯一的，还有几个？石昊吃惊，鱼陀惦记的到底是什么？石昊飞快逃走，但同样他不时也要回头观看黑色大雾翻滚向前卷来。第1474章出世轰隆，惊涛拍岸，乱石崩云。这个场面非常的壮观，黑色的汪洋激起滔天的浪花，直接将空中的云朵淹没，将这片恶土覆盖。这太猛烈了，无比的摄人。事实上这不是真正的汪洋，而只是一种黑色的能量，但是看起来跟暴怒的神海一般无二，席卷天上地下。石昊在逃，疯狂远遁，那种能量太可怖，他确信可以击杀比更高境界的大修士，神挡杀神，佛挡是佛。在后面那三大高手更是亡命飞逃，冲向大致相同的方位，浑身燃烧，不惜消耗本源。砰！石昊尝试撕开虚空，想要横渡这片天地，结果他手臂发麻，指头剧痛，虽然撕开了一些裂痕，但是发现根本不能彻底打开。这一刻他终于明白了，后方那个孤族强者为何一手时光碎片飞舞，一手空间碎片闪耀，却也不能开启乾坤了。因为这个地方被封禁，不能开启空间通道，无法直接横渡此域而去，故此他们只能迈开脚步逃，发疯一般冲击，要离开这片毁灭之源。糟糕！石昊越发惊悚，因为他发现拼尽力量也不过逃出600里而已，所施展缩的地成寸神通无效，而且这段时间内他居然没有离得飞起来，被一股强大的力量压制着，冲不上半空中，这让人头皮发麻。他们渐渐被压在地面，没有办法立刻远去，黑色浪涛像是千军万马一般呼啸着，发出震耳欲聋的声音，从后面铺天盖地而来。后方的三大高手来头甚大，结果现在狼狈无比，拼了命飞奔。相对来说石昊还算安全，因为在他们的前面。黑色的能量这是何种秘力？石昊一边急速飞奔，一边不时观看，仔细地感知着。这种秘力很奇特，影响乾坤，干预了空间的稳定，让时光也仿佛要凝滞了，简直要定住了此地。并且他们几人的神通祖术被严格限制，居然不能有效施展，不然的话鲲鹏法翅一展早已冲霄而去。石昊眸子金光一闪，抬手间向着后方轰去，果然强大的神通不能成型，没有办法聚集起来。不过他的神力还在，虽然被压制了不少，可依旧有部分化成神光冲向后方，迎向那黑色的大浪。结果不可预料，轰！当那道光落入黑色浪涛间，一下子激起了山海崩开般的声响，震动天上地下，并且带动起恐怖能量之光。神蟒与黑色能量遭遇后，引发了强大无匹的反击，
仿佛上百万口火山在瞬间一起喷发了，淹没苍宇。只不过这股力量不是红色的，而是黑色的，如同来自地狱的岩浆，洗尽苍天。吼！那头黄金狮子骨架发出震慑人魂魄的吼声，愤怒之极，因为这黑色的浪涛爆发后波及到了他，正在他这个方位。你是哪一族的？想找死吗？无畏狮子一脉的真正凡族者怒了，而且是暴怒，直接吼出这样的话语。若是在平日，他是冷漠的，也是无情的，寡言少语，根本不会说出这种带着情绪的话，只会直接出手。现在危急关头，他什么都顾不上了，展现了最为本能的情绪波动。你来此地时，你族祖上不曾告诫过吗？不能力抗，你越强他越强。那个人形骨架也开口，这是某一地族培养的强大弟子，时隔数万年后，地族又一次走出谷地，踏上边荒，神威不可揣度。但是他还没有来得及发威，就在这里遇险。石昊心中一动，这个地方还有这种说法，他理解了他们的意思。这种黑色能量越是强大的力量冲击他，他便会越发的暴躁，反击力度越大。在这一瞬间，石昊非常心动，他想拼尽力量去轰击这片黑色的汪洋，让他将三大高手全部吞没。但很快他又摇了摇头，因为他此时神通难以施展，法力也没有那么强大了，即便全力出手，效果也不会很大。不然的话，刚才无畏狮子就死掉了，而不是被波及。刹那间，石昊心思电转，他现在是骷髅状态，而且有意隐藏真身契机，也许能暂时装作是异域修士，到时候给予三大高手致命一击。对不住，我有些紧张，一时忘记了。石昊传音，那人形骨架不再言语，孤族高手一直保持沉默，只有黄金狮子骨架愤怒的一声低吼，因为他的尾骨剧痛，被黑色光芒扫中，折断了一截。这真是奇耻大辱，凡祖的无畏狮子若是成长起来，可博仙道强者，何曾断过尾巴。他的眸子中射出两道冷悠悠的金光，但是没有再出声，直接亡命飞遁。就在此时，一道流光闪耀，乱石林中还有一头生物出现，也在飞逃，不能藏住真身了。石昊一眼看到，正是那诛仙药，他也在逃窜，估计自身没有料到这个地方会如此的危险。石昊诅咒，这株滑溜的老树故意引他来此，想干掉他，这让他心中大怒，再次见到后直接冲了过去。嗷的一声，那老树居然大叫，吓得枝叶乱颤，跑得更快了。他不能穿透虚空了，也不能遁地了，只能在地表撒丫子狂奔，完全暴露了出来。这对一株长生树来说很致命，不过他的速度实在太快了，即便不能横渡虚空，迈开一双大长腿后还是逃得贼溜。后方地族的年轻大人、孤族的传人，还有凡祖的无畏狮子见状后，当即眼露金光，心中巨震不已。若是换作常人，早就惊叫出声了，居然意外见到一种长生术，这价值太大了，哪怕是不朽都要眼红。这三大高手调整方位，一致向这里追来。哪里走？石昊拼命追击仙药，这是难得的机会，老树不能有效躲避了。老树的根须根触手似的落在地上，嗖嗖贼快，这种速度让几大年轻高手都目瞪口呆，因为他也是拼了，再慢一点的话肯定要落入人手，没有什么好下场。尤其是他挑逗过石昊，知道一旦被捉住绝对吃不了兜着走。他浑身发光，五色仙雾缭绕，色彩斑斓，一根嫩枝上叶片翻动，摇曳出大道光辉。石昊的速度在提升，比刚才逃命时还要快，都是因为被老树刺激的。因为这混蛋自以为速度超越几人，逃出去一段距离后，又一次以嫩条对石昊勾手进行挑衅。吃！石昊像是一只穿云破雾的神箭，留下灿烂光芒，一下子就追了上去。哎呀！仙药大叫，逃得更快了。轰！石昊轰杀，在后面挥拳，看那架势，不惜要将老树给轰爆掉。嗖！突然间，那苍老的树根抖动，嫩枝摇曳，一枚仙叶脱落下来，向着石昊飞射过去。嗯？石昊一惊，这是攻击吗？不太像，因为不具备强大的力量。他一伸手，一把就抓到了手里，立时感觉到了蓬勃的生机，太强盛了，孕育着仙道的生命气息。也就是在这一瞬间，老树窜出恶土，进入那片藏区圣地中。哧溜一声，他钻入地下，就此不见了。就那么分心与仁慈了刹那，又让你逃掉了。石昊遗憾，他也重回这片圣地内。事实上，他知道刚才自己无论如何也舍不得轰碎这株仙药，而且距离还很远呢，便是真狠心也只能伤到他，而不能留下。石昊没有停留，向前冲去。不过那三大高手进入这片圣地后，却一齐停了下来，转身望向黑色的汪洋。他们不怕死？石昊惊疑。很奇异的事情发生了，滔天黑色汪洋冲到这里后，像是遇到了一股无形的阻力，没有办法进入圣地内。很显然
三大高手都知道会如此。有效果，机缘打开了那个地方，那东西出事了。就在此时，一直沉默寡言的孤族年轻至尊开口，非常激动。十号也停下了，在远处看着。黑色的汪洋深处腾起一团光，十分醒目，无比的神圣与柔和。鱼陀，安澜惦记的那件东西出事了。第1475章坟中物。黑色汪洋深处，那团光很柔和，也很神秘，带着淡淡的金色光彩，如同海中升起一轮神月。十号目不转睛盯着那里，到底是什么东西出事了？还真有一件器物，这让在场的几人都心中巨震不已。尤其是地族的年轻大人，他是这次的主要出手者，就是为了带走此地神秘器物，现在看到了希望。太不可思议了，漫长岁月以来死了那么多人，来的至尊都陨落了，而我们却成功了。孤族的年强强者说道。居然真的出现了，以为只是传说，永远不可能出事，他要出来了。黄金狮子的骨架抖动，目光璀璨。地族的年轻大人也很激动，握紧了拳头，因为没有人比他更清楚这一次究竟花费了多么大的代价。地族的传人，我希望你能够看到希望，而不是一蹴而就，是因为布置了很久，准备了诸多的后手。为了这一次成功，鱼陀等曾赐予秘器，告知地族的这位年轻大人破解之法，为他准备了有多手段。就在不久前，也不知道有多少阵旗毁掉，那可是从异域带过来的，不乏仙金铸成的旗杆等。出来了，地族的年轻大人低语，目光越发的炽盛。他们都没有血肉，但是此时却有一股强大的精气神，一个个散发出恐怖的气息，盯着那里，生怕错过什么。就是十号也早已停止一切行动，凝视黑色汪洋深处。这恶土中究竟有什么，值得安澜、鱼陀等花费心血，不断派人来这里找？十号很想知道。黑色神海深处，浪涛击天，而那团光却越发的明亮了，不受影响。终于，他彻底分开了水面，从下面浮现上来。那是地族的年轻大人头骨眼窝中神光暴涨，望着黑色汪洋。其他人也都一惊，因为所见到的跟想象的不一样。在那里，有一座暗红色的大坟，正在从黑色能量海中浮现，升到了水面上。这座坟很大，隔着这么远都能感觉到它的磅礴，气势压人。暗红色宛若是曾经的血水染红的，它气势恢宏，如同一座不朽的仙城自那时空大裂缝中降落，出现在人间。怎么会是一座坟？这就是鱼陀等人要找的东西，神圣光辉是从它里面发出的。无畏狮子开口，他虽然震撼，但是依旧保持着冷静。接着那裂缝越来越大，整座山越高的高的古坟裂开，透出的淡金色光芒形成柔和的光彩，如同太阳从黑暗中升起。那是什么器物？居然藏于大坟中。在场的几大高手都很紧张，也很激动，传说中的东西终于要出世了，引动不朽之王惦记，到底有何特别之处？难道是属于藏式的东西？十号嘀咕，居然埋葬大坟内，这是藏域的风格。可是那里却是恶土，不是藏区，且藏氏很厌恶那里，不愿接近，不能闯入。难道说正是因为这件器物才导致藏氏远走，讨厌那片古地？十号想找那女藏氏，结果没有发现，不知道她如今在圣地的哪里。按理来说，这么大的动静他应该听到了才对。轰！黑色浪涛击天，震耳欲聋，越发的狂暴了，可以看到数以万丈高的大浪向着这片圣地拍击而来，盛世浩大之极。只是这个圣地真的很特别，如同有一面透明的墙壁，笔直而坚决地阻止黑色浪涛冲进来，不能逾越半步。大坟塌陷了！黄金狮子大叫。这个时候，那禁地深处宏大的古坟塌陷，龟裂，射出淡金色光彩，显然是里面的东西要冲出来了。回到了那么多的宝物，都是不朽之王炼制的，终于换来了回报，他要出事了。地族的年轻大人感叹。远处十号震撼，为了此物出事，异域果然花费了巨大代价，鱼陀、安澜等人间接出手。轰隆，最后一声巨响，黑色浪涛袭天，一下子淹没了天上地下，黑茫茫，什么都看不到了，只有一点微弱的光从汪洋最深处传来。这一刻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静静等待，紧张关注。终于当风平浪静时，黑色汪洋那里大坟龟裂，在当中有一个箱子出现，被朦胧的金光笼罩，在那里沉浮。要找的东西就是他。孤族的年轻至尊惊异，哪怕相隔很远，但是睁开天眼后也可以看清，那是一个非常古老的木头箱子，很破烂，陈旧不堪。它存在的岁月无比悠远，看起来随时会坏掉，但是却发出柔和的淡金色光彩，神圣而祥和。黑色汪洋稳定了，不再动荡。其实这所谓的汪洋便是一种浩瀚能量，目前平静了却不退走，守护木头箱子。远处十号看得真切，心中波澜起伏，
如何才能拿到这个箱子？想要渡海，那不现实。到现在他已经明白了，黑色汪洋中存在着莫大的危险，自古至今，为那箱子而来，也不知道死了多少人。所有赶到这里的至尊都死了，没有一个成功的。这一次，地族的年轻大人跟孤族的传人等联手，之所以能成功，主要是带来了鱼陀、安澜等人的亲自炼制的秘器。光仙晶都不知道在这一役中耗掉了多少。开启此地，比一场真正的旷世大战还甚。我们超越了很多前人，关键是如何将那烂木箱带出来。地族的年轻大人自语，皱着眉头。动用那些强大的仆从吧。不错，该让他们上场了。孤族的年轻传人也冷声道。在这个时候，他们两人先后取出一个兽皮宝袋，松开了袋口，向外放出灿烂神霞。接着先后有20名强者出现，全都释放着可怕的气息。远处石昊当即就是一惊，这些出现的人马看着眼熟，太过非同一般。老兵！下一刻石昊明白了为何看着眼熟，这些是天神书院下那座仙府中出现的无名老兵，服饰一样，气机相近。这是昔日的老兵，属于九天十地，他们都穿古代的甲胄，岁月气息斑驳，带着无比久远的洪荒气息。没错，正是那些老兵一般的人物。这可是当年一战中我的祖上亲自炼化的傀儡仆从，一个个都非常强大，如同凡人养的忠犬一般。黄金狮子说道。这种说法让远处的石昊勃然大怒，恨不得立刻过去杀了他。这可都是九天十地的强者，曾经浴血搏杀，跟异域大战，结果却落得这么一个下场。而且无畏狮子一脉当年是九天上的生灵，结果到头却投敌，且杀害很多自己人，并将一些炼化成傀儡，手段恶毒。孤族也很类似，相差不多。他们也是叛逃过去的，并且极度强大，危害甚深。我这里有几名兵王。地族的年轻大人说道，他也取出一件空间法器，径直放出5名穿着甲胄的老兵。天元阻隔，不朽没有办法过来，如今这些傀儡仆从成为3位年轻高手极其重要的底牌。远处石昊眼中寒芒闪耀，很想击杀掉3大高手，因为他心中有一个怒火在腾腾燃烧。那些老兵是昔日的九天仙民，如今却这么惨，他们有的是战死后被炼化的，有的被活活炼制成傀儡，结局凄惨。如今千万年过去了，可在这个地方还要被奴役，实在可悲。去吧，将那烂木箱带回来。3位年轻高手分别下了命令。25位老兵表情木然，没有情绪波动，手持黑色的天戈、战矛等，一个个走出藏区圣地，向着黑色汪洋中闯去。噗！可惜刚入汪洋而已，就有几名老兵破碎，化成一团血泥。不行，这种力量太强大了。黄金狮子惊叹。地族的年轻大人双目阴沉，他知道这次麻烦大了。这些老兵速度很快，冲向大海深处，只是面对这片黑色能量汪洋，他们都遇到了巨大的危险。果然时间不长，这股秘力将其余老兵也都清理掉了，形神俱灭。黑色汪洋远比他们想象的还要恐怖，不可触及。难怪昔日来这里的所有至尊都死掉了，我们若是不知进退，多半也要完。现在他们无奈了，因为那股强大的力量无法面对。同时石昊也体验到了那种力感，觉得在这里难有作为，想要带走那烂木箱似乎根本不可能，别无他法。就在这时，地族的年轻大人宝相庄严，口中喝道，请鱼陀、安澜降临在这里出手。这让石昊震惊，不朽之王跨过了天渊。第1476章，不朽之王降临。莫要说是石昊，就是无畏狮子，孤族传人也心颤，大惊失色，怎么如会如此。鱼陀、安澜两大无上强者到了。可是怎么可能，那是至高的不朽之王，两人想入边荒太难了，被天渊所阻。但凡不朽都无法通过天渊，实力越强大越发困难，被那里的道泽所排斥，不能相容。嗯，石昊露出异色，因为当地族的年轻大人喊出那些话后，这里并无特别的事情发生，不见鱼陀、安澜显化真身。前方黑色能量汪洋起伏，不再沸腾，没有惊涛骇浪了，但是越发的让人觉得心悸，不可触怒它。这个地方相对来说已经平静，没有不朽出现。道兄，这是？黄金狮子也生疑，这般询问。你确信能呼唤来两大至高的不朽王者？孤族传人问道。他很高傲，从未觉得该族弱于地族。事实上他们的确强大的过分，当年可以跟真龙争锋，要夺那世间第一族的称谓。真龙那是被认为仙王之族，成长到后期最终会蜕变成无敌的仙道存在。稍等，地族的年轻大人说道，仰望着虚空，他逐渐宝相庄严了起来，而后开始吟诵一段很长并且很古老的名字，当中包括鱼陀、
安澜等关键字。石昊心中一凛，他知道此人在干什么，这是在送真名，将两大无上存在的名字、姓氏等都吟诵出来进行呼唤。安澜、鱼陀只是两大不朽之王的简略名字，他们还有很长的姓氏、果位等，如果加上这些前缀与后缀等，足足有数百字。这里隔着天渊，他们连真身都过不来，一般情况下呼唤真名自然不会显化真身。很明显，早先石昊的担忧不成立，他在跟女藏士提到安澜、鱼陀时都是肢解名字后读出的。其实有天渊在，于这片区域提到他们不会引发奇形显化。害我白担心了，安澜、鱼陀这两个老王八羔子再次受到各种限制，还没有逆天呢。石昊自语道。如果让黄金狮子、孤族传人听到，估计要发呆，生活在异域，还没有听到过有人敢这么对不朽之王不敬呢。轰！突然虚空中光华一闪，一道模糊的影子浮现，那种气息太恐怖了，压制万古诸天，让众生都要站立。这一息间，以这里为中心，震动了神药山脉、天兽森林等，向远方扩散。召唤出来了。石昊震撼，最近前的孤族传人、无畏狮子全都巨震，险些形体爆碎，更是欲叩首下去，因为根本承受不住这种威压。咔嚓，可惜这模糊的身影不稳，震裂长空，一刹那又消失了。地族的年轻大人发呆，他原本以为成功了，不曾想最后关头还是失败了。要知道来的时候准备了太多的手段，他曾得到觐见两位无上王者的机会，这种殊荣也不知道多少万年不曾有了。无论是鱼陀还是安澜，身份太高，哪怕是其他不朽都很难见到，就更不要说年轻一代的人物了。两人赐予这位地族年轻强者各种秘器，就是为了这一日。可惜啊，我们也没有开创奇迹，原本以为会得到那个烂木箱子，将开启万古迷雾，知道当中有什么。黄金狮子很遗憾，真是不甘啊，都走到这一步了，激活恶土，让古坟浮现出来，见到了一个木箱子，可还是失败了。孤族高手叹息，还没有失败。地族年轻高手收起遗憾之色，目光更坚定了。这一次他没有多说什么，严肃而认真，比刚才还要肃穆很多，甚至因为神色凝重，手指头在微微颤抖。他取出一座法台，呈淡紫色，莹莹发光，并不高，只三尺而已。它是骨质的，有一种无与伦比的强大气息与力量内敛在当中，如同一头蛰伏的洪荒猛兽，随时会复苏。这是什么？黄金狮子问道。一种特别的召唤台。地族的年轻大人回应。接着他取出各种很细小的阵旗，放在骨台上，它们自动排列。接着他又将一块又一块紫莹莹的骨取出，它们化成了符号，铿锵作响，密布在虚空中，如同经文在闪耀，发出宏大的声音。这些变化让人目瞪口呆。轰！下一刻，黄金狮子、孤族传人全都受不了，跪倒了下去。而那年轻的地族大人祭出最后一块骨后也是如此，承受不住这种威压，倒在那里。冥冥中有一种力量在跟这座祭坛沟通，贯穿无尽空间，要抵达这里。此祭异域一片古老的蛮荒之地，也不知道有多少万年不曾被惊扰过了。而今天那里不朽之光一道又一道的亮起。什么？古祖复苏了？数以十万里外、数以百万里外跟蛮荒古地中复苏的存在有血缘关系的那些族人全都震惊，灵魂都在站立。下一刻这一族所有生物都有感，而后战战兢兢朝着这个方位叩首顶礼膜拜。藏区圣地内，无畏狮子、孤族传承者、地族的年轻大人越发的不安了，骨架颤抖，咔咔作响，仿佛要崩开了。不行，速速将他推进黑色能量海中，不然我们都要死。孤族的传人喝道，他们被压制的跪在地上，承受着无与伦比的力量。好。三大年轻高手竭尽所能，奋力一推，这个三尺高的古台脱离藏区圣地，进入汪洋中。扑通一声，浪花朵朵，黑色能量滔天。很明显，这座古台的坠入引发了能量海的剧烈变动，再次让此地沸腾了。不过这一次古台没有像老兵那般被毁掉，他在海中沉浮。远处石昊看得真切，他深感惊悚，他知道肯定要有大变故，麻烦大了，但是却没有办法阻止。当古台落入黑色能量海域中，孤族的传承者、无畏狮子、地族的年轻大人都长出了一口气，从地上爬了起来。真的很奇怪，这片藏区圣地有神秘力量守护，无论是黑色的能量还是那古台都没有办法毁掉这里。咔嚓，黑色汪洋中那座古质的法台中心出现一道裂痕，以丝丝缕缕的血迹冒出，呈现多种彩色交织在一起，璀璨的惊人，无法正视。那是怎样的骨血？无畏狮子悚然，看到那血色彩斑斓，内心恐惧。鱼陀之血。地族的年轻大人答道。在那古台内居然藏着一点鱼陀之血，
那是无上的真血，代表了无与伦比的力量。在说这些话时，地族年轻大人再次取出遗物，那是一张兽皮，上面写满了不可辨识的大道文字。嗤的一声，这张兽皮飞入黑色能量海中，落在古台上，竟染上那驴血后，轰的一声自动燃烧。这是一片经文，是召唤不朽之王的大道文字。此时发出震耳欲聋的诵经声，数次提到鱼陀的全名。真经召唤，这是不朽之王自己写的召唤经篇。孤族的传人脸色大变，成败在此一举了。哪怕两位大人准备多年，花费无数天才地宝，付出了不可想象的代价，也只能刹那贯穿天渊。地族的年轻大人说道。嗡的一声，沉闷之极的声音发出，那座古台发光，它周围的虚空扭曲了，并且迅速暗淡，天地漆黑。接着他从海中冲霄而上，撕裂了整片苍宇，开启一道门户，迎接不朽之王降临。这一刻天地巨震，乾坤要被颠覆了。那种力量太过可怕，模糊间可以看到有一只大手从漆黑的苍穹大裂缝中缓缓探出，真实降临了。这不是真身，但是此时却胜似真身一样强大，拥有盖世无敌的力量。因为为了这一刻，不朽之王也不知道准备多少万年了，这是他最强大的法体显化。若不是在藏区圣地中所有生灵都要死，在大手探出的刹那，那种气息会让日月山河等都要崩断。可以看到他从半空中缓缓出现，并向黑色能量海深处抓去时，天穹上数不尽的大星在坠落，在虚空中爆碎。到了后来，当大手落下接近那烂木箱子时，成片星海如同瀑布般倾泻而来。这是何等的力量，简直不可想象。一只手竟带动星海坠落，简直是抬手间就能毁掉星空。这就是鱼陀古祖吗？太强大了，任何人面对都要当场爆碎。无畏狮子惊悚地说道。他们站在藏区中，被这圣地庇护着，不然的话就是自身再强大100倍也要形神俱灭，会被那股气息碾碎。成功了，地族的年轻大人惊喜地说道，因为那只大手要抓住烂木箱子了。他真的很想知道这口箱子中有什么，因为为了这一刻，鱼陀付出了很大代价，耗费了漫长光阴，究竟是什么东西值得他这样做呢？轰！突然一声可怕的震动传来，更有一股恐怖的气息从远方扩散而至，像是有一个巨无霸在复苏，要出世。古藏地，孤族的年轻传承者大惊失色，因为他所说的古藏地可不是眼前之地，而是更遥远的地带，那里是藏地的国度，是鱼陀安澜曾想挖掘的地方。古藏地中有什么东西要出来？地族的年轻大人震撼无比，心中波澜起伏，连古藏地都被惊动了，有生灵要出世，这是要针对无上的鱼陀吗？第1477章巨头交手。遥远的古藏地，距离这里也不知道多少万里，应该是一个天文数字。他跟这里唯一有联系的是，有一段地下藏区之脉延伸到此地，跟昔日的藏区三大圣地之一对接在一起。此时古藏的被惊动了，有存在觉醒，散发出莫名气息，这是离此最近的一座古坟中的藏士在觉醒，他最先感应到爆发出的波动无与伦比。地族的年轻大人，古族的传承者，无畏狮子都一阵心悸，感觉末日要来临了，遥远的藏地深处居然有生物要出世。黑色的能量海中，鱼陀的部分法体那只大手快速压落，因为他预感到了麻烦，要抢先带走烂木箱子。在其掌指周围，星球无数，全都是大手从域外带动下来的，一个又一个，十分宏大，隆隆转动，带着混沌气，非常惊人。吃，鱼陀并不顺利，有神芒冲霄，大手没有能接抓起烂木箱子，因为在那里赤霞化成神剑，一道又一道的冲起，守护出土的神圣器物。便是强大如鱼陀的一只手居然也被震开了，这个地方的剑气太粗大了，嫣红如血，璀璨如星河。轰隆，大手没有被割裂，也未受损，他再次压落下去，是要将烂木箱子抓起来带回异域。周围混沌气翻涌，剧烈无比，一些大星承受不住这种波动，纷纷在爆碎，发出刺目之极的光芒，这简直像是在灭世，远远望去，一颗又一颗转动的大星裂开，实在有些可怕。只是黑色的能量海中有一股十分强大的力量再次阻止大手，将它震开，是那座暗红色的大坟。无畏狮子低语道。大坟虽然倒塌沉入黑色能量海下，但是还有废墟可以发挥出惊人的能量，这让人愕然，一座古坟而已，究竟是何人所建？只埋葬一口烂木箱子，怎么还会有这种力量？十号在远处看得真切，破裂的暗红色大坟能阻鱼陀的那只手，这当真让人震惊。鱼陀这一次似乎震怒了，一座残坟而已，居然敢阻他。轰，红色雾气漫天，自那暗红大坟废墟中腾起，将大手遮盖，妖邪而诡异，
让人觉得惊悚。只是这一次大手完全不同了，铁了心要抓走烂木箱子，一是因为他时间无多，二是后方的波动越发剧烈，藏地中的存在要过来了。扑的一声，大手将浓重的红色雾霭震散，笔直落下。而在此过程中，红色的雾气扩散时，让所有跟着大手落到此地的大星全部崩开，可见这种雾霭有多么的惊人。这是无上存在留下的失误吗？地族的年轻大人惊疑不定。他来自地族，自然知道的颇多，曾经听闻在那遥远的史前，曾有无上高手留下躯体，散出失误，能杀不朽，甚至可伤不朽之王。这让人忌惮，这里的古坟必然大有讲究，有天大的来头。尽管这里没有什么尸体，但有这种红色雾霭，足以说明一切，曾有无上存在被葬此地。或许那无上存在的尸体是被人移开的，只是为葬下这口烂木箱子。孤族的传承者说道。鸠占鹊巢，无畏狮子惊道。远处十号听得真切，看得清楚，也不禁为之一震，真是这种情况吗？那就更可怕了，烂木箱子中到底有什么，何来头？我有一种预感，那暗红色的大坟可能真的葬有一位无上存在，可是最终被人掘出后撇弃了，放进一口烂木箱，藏在此地。孤族年轻传承者越发坚信。轰隆，天崩地裂，黑色的能量海中传来可怕的波动，气息铺天盖地，粉碎苍穹，那里一片迷蒙混沌，到处都是。毫无疑问，鱼头的大手不可阻挡，突破红雾，穿过那些赤霞，抓住了烂木箱子。尽管鱼头遭受了各种对抗，但是大坟中的力量不足以将它震退。只是暗中波动实在令人惊悚，十号确信若飞身在圣地中被庇护，比他们强大上百倍的生灵都要在第一时间炸开，形神俱灭。不朽之王的力量无与伦比，超越了世间的极限，其他层次的生灵根本无法理解。可惜啊。十号握紧了拳头，在那里遗憾叹息，烂木箱子终究被鱼头抓住了。这口箱子本身并没有什么符文闪耀，也无可怕波动传出，他没有抗拒，任自身被抓起。这倒是有些出乎意料。古族小心，无畏狮子大吼向鱼陀示警。因为就在此时，藏地方向传来一阵骇浪般的波动，并有一片黑色云雾汹涌而来，要将鱼陀的大手淹没。十号听得大恨，他真的很鄙夷这一族，心中有一股绵绵恨意。无畏狮子一脉本属于九天十地，可脑后却生了反骨。不久前这头黄金狮子还在逼迫那些以先民躯体炼制成的傀儡进入黑色能量海，将那些老兵视作仆从，结果令他们全部化成脓血。而现在他称异域的不朽之王为古祖，带着崇敬之色，仿似是他最亲的人。这令十号恨不得立刻斩掉其头颅。脑后有反骨的家伙，十号暗自轻语，决定有机会一定要击杀他。嗡隆，像是雷鸣般，这片黑色的雾霭翻涌而来，包裹鱼头的大手后发出可怕的乌光，仿佛要将大手化成灰烬。这个地方巨震不已。是。同一时间，无尽远的地方，藏地中真的有生物到了。那也是一只手，白惨惨，如同被水泡了很多天，水肿发泡起来，它极其巨大，铺天盖地劈向鱼陀的手臂。轰，鱼陀手臂发光，以莫名祖术对抗，并且抓着烂木箱急速冲向虚空中的大裂缝。他要离去，不想厮杀，因为他是为这烂木箱而来，不是为决战而至。时间无多，且东西到手了，他必须要赶回去。只是这冥葬是太厉害了，震裂场域，大手落下时天地崩塌，在毁灭鱼陀的退路，就是要截住他。鱼陀的全部法体没有办法过来，虽然只是一只手，但也极度强大。此时他杀气滔滔，发出真怒。砰，鱼陀护着烂木箱，以手臂横击那只白惨惨如同死人的大手。这一刻震耳欲聋的声音发出，景象吓人。在那里除却黑色的能量海，就是混沌，两者一击，仿佛重开辟了天地，万物皆灭。接着不朽之光闪耀，藏式气息澎湃，他们激烈交手。时间不多，鱼陀古祖再不回去就来不及了。孤族传承者低语，很是担忧。可是那只白惨惨的大手带着恐怖的力量不断出击，阻挡鱼陀回归。他不是为了那口烂木箱，不在意，只是为了阻击鱼陀古祖。地族的年轻大人不解，因为他发现那只白惨惨的大手不断攻击，跟鱼陀硬汉，仿佛希望对方直接钻碎烂木箱，有意为之。白惨惨的大手发出奇异光芒，曾数次击中烂木箱。这让人吃惊，那木箱木然没有崩毁，虽然陈旧到要腐烂了，但就是不彻底碎掉。坏了，后路危矣。无畏狮子焦虑，并带着无边的遗憾。这一次又失败了吗？可以看到鱼陀的这只手在模糊，在虚淡，因为时间到了，明显要消失了。枪。突然那紫莹莹的骨台发光，不足三尺高，
但是却有不可侵犯的神圣威压。此际他再次裂开缝隙，另一种骨血浮现，迅速蔓延，并且整座古台燃烧了起来，惊闻声震耳欲聋。一杆璀璨的黄金长枪浮现，安澜之枪居然是他这般浮现了。当然这不是那杆长枪的本体，而是其威势的再现。同一时间，空间被贯通，一只大手探了出来，抓住黄金长枪向前猛力刺去。安澜古祖出现了，五位狮子惊喜，安澜的一只大手与他兵器同时出现，扑的一声，这一次很准，安澜之黄金长枪刺透那只白惨惨的大手，将它定在虚空中。第1478章藏王，安澜也出现了，手持黄金长枪定穿来自藏地的那只大手。这个变故很惊人，非常突然，超乎在场的人的想象，别说他们诧异，就是来自藏地的那位存在也一怔，不曾料到没有避过这一击。黄金战矛太璀璨了，一枪刺透那只大手，有黑色的血液流淌，腾起阵阵妖异的光，更有神秘气息扩散。轰，惨白的大手震动，直接逼出滴血的黄金长枪，任安澜的用力刺，还是被那只大手挣脱了。并且遥远的藏区深处传来一声惊天动地的怒吼，其音如雷，震动边荒，尸气滔滔，死雾弥漫。这个地方一下子如同地狱幽冥，阴寒无比，让人觉得灵魂寒冷无比，要被冻僵了。藏区圣地发光，涟漪点点，挡住了那些气息，隔断了黑色能量海里面的一切，不然的话这将是一场大祸。可以看到惨白的大手猛然暴动了，抓向黄金长枪，甚至舍弃了鱼陀那只模糊的大手。这是什么东西？难道是藏地的王？孤族的传承者眸子中金光暴涨，他的灵魂在战栗，这是不由自主的，哪怕有圣地庇护也险些元神溃散，那是无上强者的威压。他有些胆寒，那只大手白惨惨，没有血色，带着尸雾，缭绕着浓重的死亡气息，怎么可以对抗古祖鱼陀？虽然被安澜之矛所伤，但是他显然无惧，挣脱出来要反击。十号心中波澜起伏，他曾听女藏士说过，古藏地中的强者，真正的绝巅人物也许是神圣的，没有浓浓死气，而他们的后代为黄金藏士。但是也有一些盖世藏士不喜神圣，始终死雾滔滔，生存在大凶大恶之地，被魔物笼罩着。很明显，这位藏士便属于后者，到现在这么高的境界了，有天下无敌的姿态，还被阴森黑雾笼罩着。轰！最激烈的大战爆发，时间很短，但是动作快到极致，超越了一般强者的想象。那里时空乱了，因为他们干扰了时间，见到了岁月长河，这简直不可想象，一战而已，让岁月古河都浮现，这是何等的逆天。鱼陀没有再战，不是他不强，而是时间到了，他即将消失，那只手抓着烂木箱迅速退走，要退回异域。这仅是他法体的一部分，仅为一只法手，便这么的恐怖，盖世绝伦。真的很难想象，如果是他真身出现，会有多么可怕的事情发生。嗡，远方传来轻笑，有一个巨大生物出现，屹立在地平线上，没有接近时，张口就是一道黑气，那里有万物寂灭，最后又出生的景象，十分惊人。一位藏士居然演化由天地枯寂到开辟世界万物生机的过程，而这还只是那种梵奥变化的一小部分，那种盖世道则无与伦比。砰，虚空被截断，黑色能量海中那个三尺高的紫莹莹的古质法台崩碎，化成齑粉。鱼陀的大手一下子暗淡了，时间到，且遭受这种冲击，不能保持形体，要彻底消失了。你，鱼陀第一次出现这种声音，带着不甘，他再探真身过不来，没有办法，也无时间战斗。砰，那烂木箱子坠落在黑色的能量海中，虽然不是很沉重，但是却激起很高的浪花。枪枪枪，虚空中响声震耳，安澜之枪跟那只惨白的大手不断碰撞，火星四溅，道则幻灭，秩序神炼如万众瀑布般从天上倾泻下来，太多与太密集了。可以看到天穹上暗淡了，不少星体都被这里的万千秩序之光贯穿，迅速破碎。远处那个生物镜谁都看不清，因为雾气更浓重了，哪怕天眼通也望不穿。说是近了，其实还有也不知道多少万里，只是它太庞大了，故此可以仰望到。他站在一定距离远，全力出手。轰，一双手臂横空，万古青天崩开。这是怎样的一种情景？无论是十号还是地族的年轻大人，亦或是无畏狮子等，全都震惊，神魂为之悸动，不敢想象。岁月长河浮现在其身畔流淌而过，这是要证明自己万古无敌吗？毫无疑问，这绝对是一名藏王，一位不知道沉睡了一个纪元还是几个纪元的古老生物，他一出世就有无敌气息席卷天上地下。其我真身不能过来吗？安澜开口，十分冷漠，依旧只是一只大手，
擎着那杆黄金长枪遥指向远方，并将烂木箱子护在近前。轰！一股史前气息扑面而来，不像是一个生物，反倒像是一部古史活生生再现。那个生物动了，双手演化结成莫名法印，全力压向安澜。枪！安澜手中的黄金长枪颤动，一往无前向前刺去，并未因那盖世法印而退缩。轰！并且在这一刻，那巨大生物的背后突然出现一只大手，猛力拍击而下，强大到极致。鱼头的手掌分明消散了，怎么又一次再现袭击藏王？砰！那只生物硬挨了一掌，一个踉跄，霍得回头，点出一指追击向前方。天哪！无畏狮子敬畏忍不住惊叹，他明白了，鱼陀的确早已归去，那是他留下的时光印记，涉及到了岁月古河，不过也只能影响到一瞬间。鱼陀注定遗憾只能一击而逝，不是真身，哪怕有通天手段，也无最终有效杀伤的办法。同一时间，铿锵震耳，藏王的盖世法印轰在黄金长枪上，令这里模糊了，成为混沌。可惜安澜古祖的时间也到了，不能全力以赴，没有办法一战。地族的年轻大人叹道。而这一刻，他们三大年轻高手一阵身体发凉，如果安澜也消失，不光是此次任务失败，他们也可能要死在这里。唯一庆幸的是，在安澜的手臂与黄金长枪暗淡时，那个生物没有过来，依旧隔着很远。无畏狮子、孤族传承者、地族的年轻大人都没有注意到在远处有模糊的漩涡。十号远离那里，处在战场外，第一时间注意到了那个景象。天渊，他很吃惊，是天渊在旋转，仿佛在震慑藏王，也可能是阻挡安澜、鱼陀真正显化与降临。咚，烂木箱子又一次坠落进黑色能量海中。好，藏王低吼，向前拍出又一种法印，安澜与其长枪彻底消失，因为时间到了。天上巨大的漩涡转动，天渊隆隆，压盖边荒。藏王没有过来，在地平线尽头站立片刻，一步一步远去，不断缩小，最后没入古藏地，重归大坟中。这十号感觉一阵冰冷，显然那块藏地支脉在边荒内，不是被隔绝在异域本土中。这个支脉内有一个藏王，这不是什么好事，一旦他发狂，若是攻击地官，有很大机会。让人略有安慰的是，即便在近前，他也收到了封锁，天渊在针对他。天渊宁静了，没有浩瀚秘力喷薄。那藏王走了，真的再也没有出现，并没有去捡烂木箱子，这让人惊诧。他不是为这口箱子而来，只是单纯的阻击鱼陀、安澜，不容这个极数的存在降临在他的附近。无人说话，三大高手看着黑色的能量汪洋，十号也在盯着，眼巴巴地看着。谁都没有想到最后会如此，不朽之王无功而返，藏王也直接退走。十号化成一道流光，站到了圣地的边缘，比邻黑色能量海。因为不光是他，就是另外三人也看到了这片黑色的海在急速的退潮，只一眨眼而已，就退走了，没入恶土最深处。原地有一个烂木箱子留下。第1479章碰撞。烂木箱发出淡淡金光，很朦胧，被包裹着，给人十分神秘的感觉。它静静地横沉在暗红色的土地上，没有什么特别的波动，可却令人忍不住想探寻里面究竟有什么。土内十分静寂，可不得黑色能量海退走了。而藏王、鱼陀、安澜也都离开，就此不见。谁都没有想到会是这么一个结果。这里成为宁静之地，自古以来引得异域不朽之王惦记的东西就在那里成为无主之物。可以说这一刻，无论是十号还是孤族传承者等，内心深处都有一股躁动，恨不得立刻冲过去将之捡起。但是他们心有忌惮，连鱼陀、安澜都失败了，他们能成功吗？虽然谷地无声，十分平静，那烂木箱子也没有危险契机，但是他们还是有些心中打鼓，没有敢轻举妄动。毕竟这神秘器物流传太久远了，可以说从无尽岁月前开始，异域的不朽之王就在谋划想要弄到手中，可是都失败了，始终没有办法拿到。现在就凭他们只是几个年轻人而已，可以成功吗？这可是万古瑰宝，鱼陀、安澜等无上存在都为他大动干戈，若是被几个年轻人轻易取到手中，显得很虚幻。故此虽然近在咫尺，但无论是地族的年轻大人，还是无畏狮子，亦或是古祖的传承者，都没有动，在那里看着。他们眼神炽热，心潮澎湃，但就是没有付诸行动。十号同样如此，他虽然来到了圣地边缘，毗邻恶土，将那烂木箱子看得真切，清清楚楚，但也未真正出手。他在迟疑，心有忌惮，毕竟这东西太古怪了，埋葬在那样的暗红色大坟中，足有一两个纪元那么久远了，天知道是否会有什么诡异缠身。万一拿到这个箱子后，
他突然爆发，有莫名波动传荡出，也许能将他化成血泥。因为这是鱼陀那个极数的生灵曾经争夺过的东西，若是有威能，注定不可想象。你是哪一族的？突然地族的年轻大人开口，望向十号，接着又点了点头道，不错，在刚才那种危境中逃过一劫，着实不易。他是指黑色汪洋滔天时他们一起逃命时的事。孤族的传承者还有无畏狮子闻言也都点头，面对十号时并不惧傲，很是温和。接着他们伸出橄榄枝，请十号过去相助他们取那烂木箱子。十号略有迟疑，一副不愿但又迫于地族威压而不得不过去的样子，认真作戏。他现在虽然是人形骨架，但并不显得突兀，因为许多强大的生灵都会化成人形，比如现在地族的年轻大人就是。此外异域更是有人族，有大片领域内的生灵跟九天十地的一样。十号做出硬着头皮前进的样子，而他暗中却在考虑当临近时先杀谁合适。到了他这个级数，如果对方没有防备，任他到了近前，也许可以一击必杀。按理来说该杀那地族的年轻大人，因为这种人物绝对的恐怖，异常的强大。可是十号却也觉得孤族的传承者同样实力惊人，或许不会比地族弱。能否双杀？十号心中波澜漾起，他准备要出手。因为这个时候临近了，对于他这等强者来说距离足够了。可以出击。轰。十号出手，准备同时轰杀地族的年轻大人还有孤族的传承者，左手施展六道轮回天功，右手运转不灭经，霞光普照，并且其他神通法则等也全部开启，甚至动用了法力免疫那种古怪的秘术，为的只是一击必杀。然而让他吃惊的是，对面三大强者也几乎同时出手，猛攻向他，祖术璀璨，法力沸腾，全面轰杀过来。事实上此时异域三大高手比十号还吃惊，不久前他们心有怀疑，觉察此人形骨架有些不对劲，跟十号交谈不过是麻痹他而已，为的是引他过来进行诱杀，不曾想十号也抱着这个目的，意识要除掉他们。毫无疑问，双方的念头一样，都是想突然出手拿下对方，结果就这么直接的碰撞在一起。不过十号不担心，因为他动用了法力免疫这一秘力，当年吞噬金蒲国等意外练成这一奇异本领，在突然的战斗中可以发挥意想不到的大作用。轰。让他惊诧的是，这一次法力免疫不曾奏效，被化解掉了。地族的年轻人身上有一块黑石坠发光，抵消了这一作用。嗯，我界的绝学，它属于一个古老的地族，居然被地关内的人掌握了。无畏狮子吃惊，异域三大高手都瞳孔收缩，显然对这一本领很意外，且很是忌惮。你这反骨的东西，忘了来自哪里，真把异域当你的族土了。十号呵斥，越发看他不顺眼，恨不得一巴掌拍死。他发出的宝术等稍微向无畏狮子倾斜。找死，果然是你。慌。无畏狮子声音发寒，瞳孔冰冷，冷漠无情道，我族早已杀出九天，来到了更为广阔的世界，天下何处不为家，你这个失败者的后代永远不会懂，注定还是要被灭。轰。这一刻双方交击，神光澎湃，十号发出的神通跟对方的祖术碰撞，这里绚烂无比。三大高手出击围猎十号，这自然是极其严重的事。不用担心他的法力免疫，我可化解。就在此时，地族的年轻大人开口，早先虽然吃惊，但很快就平静了。事实上孤族的传承者还有无畏狮子也早已恢复常态，虽然对这种能力忌惮，但也不是多么害怕。异域有一股老地族有这种无上能力，号称禁忌绝学，自然会被其他各族研究想办法化解。同为地族自然更在意。眼前这位地族的年轻大人身上挂着的黑石坠就是最好的诠释，那是该族老辈强者加持的一种法器，可以化解。孤族强者无畏狮子一脉也研究过，也有一些应对手段。任何本领都不可能真正无缺，不可化解。不然的话，掌握法力免疫的那个地族就真正天上地下无敌了。这种本领只能让他们更加强势，占据主动，但并不能保证一定所向披靡。因为其他地族其他大族一直都在揣摩破解之法。咔嚓。电闪雷鸣，鬼哭神嚎，飞沙走石，这个地方发生了大爆炸，混沌光浮现，仙气弥漫，双方激烈交手。袭杀行动失败，十号没有硬拼，不曾落入包围圈中，在最开始动手时他就占据了最有利的地势。不得不说这三大强者太过恐怖，这只是才初步遭遇而已，就杀得天穹四裂，谷地要沉陷了。赤。十号弹指，一道神光飞出，不是攻向无畏狮子，也不是斩向孤族传承者，而是飞向那片恶土内。这让对面的三大高手同时变色，他们知道十号在做什么。当。那道光击在烂木箱子上，
将他震得横飞了起来，依旧发出柔和的淡金色光辉。恶土中没有意外发生，烂木香不曾爆发诡异力量，而这片谷地深处也没有黑色的能量海汹涌而至，可以取到手中。另外三人瞳孔如同刀锋般犀利射人，此时他们三人也都扬手发出刺目地光，轰向那烂木箱子也在尝试。果然箱体横飞，响声震耳，它依旧很稳定，不曾爆发什么力量，并且恶土枯寂，黑色能量没有席卷而来。此外那暗红色的残坟不久前消失后也没有于此时再现发威，毫无危险，那箱子可取。这一刻四道身影如同四条闪电，全都急速向前冲去，都想抢夺到手中，成为烂木箱的主人。什么战斗什么猎杀现在都不重要了，最为关键的是谁能第一个将木箱抓到手中。第1480章仙药要疯狂。轰，虚空中神光澎湃，天穹皲裂，四道闪电交织，仔细看那是身影，他们在空中剧烈交击，甚至不限于十号跟他们的争锋，还有异域三大高手彼此间的碰撞。因为谁都想得到烂木箱子，这个时候的无畏狮子还有孤族传承者都很激进。原本地族的年轻强者，无畏狮子、孤族传人，他们是一路的，联合在一起，但现在有了利益冲突。烂木箱子关乎甚大，三大年轻高手都希冀第一时间掌控，而后打开，也许会有影响他们一生的终极造化。不然的话，于陀、安澜为何会争夺？谋划漫长岁月，此前也就罢了，三大年轻高手不知道是否可以拿到，故此一同进退，现在机会就摆在眼前，明显可以抓住。故此他们一边攻击十号，一边又在各自针对，彼此间有冲突，互相出手干预，争先恐后，想抢先得到。这个场景很诡异，十号成为攻击的第一目标，但是另外三人间也是杀气弥漫，不断爆发祖术之光。砰！虽然在交手，但是几人都没有动用极尽杀伐大术，因为那需要准备，需要催动全身的精气神与法力。可现在他们拼的是速度，无论是向前冲还是相互出手，都快如闪电。十号一声咆哮，承受了无畏狮子一击，借骑士向前猛冲，扑向那个烂木箱子。轰！可是后方神光一道又一道，地族年轻霸主出手，将那块土地打得崩碎，烂木箱子横飞。嗤的一声，地族的年轻强者速度太快了，一下子横空而去，带着刺目的电光抓向烂木箱子。只是在此过程中，孤族的传人出手，一手时光碎片飞舞，另一只手空间之力沸腾，召唤间将那烂木箱子直接以空间大神通禁锢而来。好！无畏狮子大吼，神通惊世，一声狮吼震动山川，这里的长空崩开，黑色大裂缝蔓延出去也不知道多少里。很明显他以一记狮子吼大神通暂时瓦解虚空，截下烂木箱子。十号不得不叹，这头狮子比他的那几个兄弟真的强得太多了，高了一大截，是真正的凡族者，同样的神通威力却是天壤之别。砰！十号腾空遭受三大高手轰杀，这里的光芒无比璀璨，一下子将他淹没了。哪怕三大高手略有嫌隙，但依旧是主攻他，排斥他，毕竟他来自地关，是最为关键的敌手。吃！神光冲霄，十号腾天上避开他们的绝杀，抬手间一根又一根金色的柳枝蔓延，成为秩序神链，要将那箱子夺来。慌，别人怕你，我却不怕，早就想杀你了。无畏狮子喊道，通体金黄，哪怕如今没有血肉，但还是展现出恐怖异象。在其背后出现一头庞大的狮子，若黄金山一般高耸入云，那是其古祖印记烙印在他的骨子中。此时那头古狮狮鬓更是璀璨如黄金烈焰，整具躯体散发着无与伦比的力量，渐渐跟那黄金骨架重合在一起，仿佛上一纪元那头老狮子再现人间。轰！他一爪子向前拍来，一下子撕碎了天宇，体型庞大，神威惊世，简直如同不可战胜的开天时代的神魔般。十号很冷静，直接就是一拳轰了过去，并且冷声道，叛逆之族也敢言勇，你族早就跪过异域了。这一击天罡鼓荡，神芒射诸神，太过剧烈了，霞光挤压满天地。轰隆一声，两者对决环未有结果时，旁边孤族的年轻传承者出手了，左右双手各出现一杆长矛，冷冷的道，慌，莫要以为胜了几名王族就天下无敌了，接招。不得不说孤族真的太可怕了，在十号看来绝对是一种威胁，因为那两杆长矛都是大道神泽所化，蕴含着极其恐怖的气息。一杆长矛是时间之矛，它带着时光的力量，在刺过来的刹那，时间紊乱，光阴仿佛停止，连带着让这里的一切也都要静止了。另一杆长矛是空间之矛，凝聚空间之力，刺透一切阻挡，带着这片天地的力量。这简直不可想象，
时间与空间双矛，其威力无与伦比，让同代者要惊悚。枪！十号动用六道轮回，六口黑洞齐出，吞噬那两杆战矛，以此针对孤族高手。轰！另一边，一股无比狂暴，足以惊动天上地下的力量传来。地族的年轻高手取出兵器，力劈而来。那是一柄长刀，煌煌神威，摄人之极。此刀格外的长，这一刀之威，让斩我境界的所有生灵都要绝望，实在太强大了。地族的年轻高手终于要发威，想先解决掉十号，刀气滚滚，浩荡也不知道多少万里，斩杀这片疆域内的生机。就是孤族的传人，还有无畏狮子，也都一阵惊异不定，他们怀疑地族的年轻高手是不是也想针对他们展开绝杀。还好刀气横卷乾坤，但只是斩向十号。枪！十号拔剑，大罗剑胎灿烂，跟那长刀隔空对击。远处烂木箱子不断翻飞，被他们的大战余波冲击的不能停在一个地方，随着乱石等飞起。四大高手准备血拼，在这里对决。毫无疑问，十号一个人而已，一旦被围上，处境会很被动。莫要撤走，容我杀了他。地族年轻高手冷声说道，让无畏狮子、孤族传人不要扯他后腿，不要攻击他。大言不惭，若非时间紧迫，我一个一个杀了你们全部。十号冰冷的回应。轰！他一剑劈出后，另轰出一拳，不灭经文闪耀，震动长空。十号突围追向烂木箱子，他还真怕发生意外，万一再出现一个生灵夺走此箱，那就麻烦大了。因为这不是没有可能，因为这里有藏区的支脉，很可能会惊醒沉眠的藏士。最起码圣地中就有一名女藏士，不知道为何一直不现身。杀！后方三大高手喝道，全都轰杀而来，神光成千上万道，击穿大地，再次让那烂木箱横飞而起。并且三人达成默契，觉得还是先除掉十号比较放心，然后彼此再争夺造化。烂木箱子横在一处地面上，终于不动，离战场稍微有些远了。嗯，不好！片刻后，他们全都大叫，一起向前冲去，就是连想杀十号的心情都没有了。因为那烂木箱子开始移动，而后加速，快得不可思议。四大高手一起腾跃向前追去。箱体怎么会自己跑？很快他们明白了怎么回事，是一个生灵在地下拖着他，想要盗走。四人各自睁开天眼，都一阵惊诧。十号有些无言，偷盗者居然是那株仙药。他也凑热闹，跟着掺和。被发现后，这株药不加掩饰了，以枝条缠绕住箱体，而后急速逃遁，实在太快了。这个时候黑色能量还早已退走，对这个地方的禁锢减弱，这株仙药速度非常快，又可以飞天遁地了。咻！他直接就没影了，穿越虚空，就此不见。你走不了！孤族传人喝道，他掌握空间大道神则，手中的空间之矛洞碎虚空，一下子又将仙药逼了出来。嗤的一声，他遁入地下，这倒十分麻烦，因为这里是圣地与恶土，这片古老的土地十分诡异，天知道地层深处有什么，这里很容易隔绝人的感知，难以彻底把握他的行踪。逃不了！十号冷声道，连一株药都跟他抢，这箱子越发让他觉得神秘。同时他也怀疑，早先这株长生树引他进恶土，不光是要对付他吧，或许还想借他之力打着箱子的主意。吃！十号不担心自身安危，没入地下追逐长生仙树。他不怕追丢，因为在他的手中有一片叶子，是早先追击这株长生树时得到的，有一股浓郁的印记气息。十号在地下锁定了这股气息，一路追杀。后方的三大高手蹙眉，觉得有些麻烦了，怕追丢掉。他们感觉一阵不妙，担心最后这箱体属于十号。地下仙药飞遁，这实在有些疯狂，一株长生药而已，他居然跟十号争夺，要抢走烂木箱。